来的。中华民国现在依然存在在联合国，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名副其实的中华民国。没有认识到这个程度，那就不认识中华民国。包括中国大陆一样，你不认识中华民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这个真正的国号，那么你就不认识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否定中华民国的历史，就是否定自己，就是否定中华人民共和国。所以这是一个逻辑关系，啊，名正则言顺，言顺则心服，心服这个事情可成。因此，国家统一的一个核心问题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现在这场战争就是保卫中华民国的战争，就是保卫中华民国的宪法，保护中华民国在台湾，依然在台湾，依然中华民国依然在联合国，就捍卫和保卫中华民国这个。就是国内战争，叫世卫国，南北战争也好，叫和台海战争也好，就是保卫中华民国的战争。这个战争的性质就是反对中华民国的分裂。现在蔡英文是分裂中华民国，啊，这个中华民国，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华民国保卫中华民国在台湾的中华民国宪法，这就是它的第八条的法律定义，第九条。统一，中国必然统一，中国也必须统一，啊，现在是统一的时间呢，原来是条件不成熟，不条，我呢，我在1974年，26岁，给毛泽东写了一封信，我说我是中国台湾人，生人，我们天天还听到口号。中国的党和政府这样，我们一定要解放台湾。但是文化大革命搞的经济，现在国民经济已经到了濒临崩溃的程度，我们凭什么有什么力量来解放台湾？解放台湾不是一句空话，解放台湾是要有经济实力、政治实力、军事实力。现在联合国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但是为什么不能够去解放台湾呢？因为我们没有经济实力，没有军事实力，我们对法律的理解也不够。我说1974年给毛泽东写信，要解放台湾，就要把国民经济搞上去，啊，要把国民经济搞上，就要解放生产力，解放生产，要解放生产力，就要解放生产关系，要解放生产关系，就要解放阶级路线，人的这个积极性，调动人的积极性。既要提高人的适应这个时代发展的基本素质，就是要就是科学技术教育培训、科学管理的培训，啊，还有外语这个培训，这就是啊一个代表的生产这个生产关系当中的一个生产力、生产关系，还有一个这个生产的这个技术水平，啊，还有个生产劳动者，这四个关键这个因素决定了生产力的。这个水平，中国水平，原来那个就是1974年的时候，文化大革命结束的时候，中国的生产力水平还不如台湾，就是说在生产力方面、综合素质方面、管理能力方面都不如台湾，所以我们没有条件去解放。虽然是有2758局，但是你们一比之下相形见绌，还经过这个改革的这个培训，大家在慢慢的提高，现在。基本上可以这个和台湾这个谈到解放台湾的问题啊，要提到议事日程上来。但是一个很关万事俱备只欠东风，欠的什么东风？欠的是法律这个意识的这个东风。在法律上你要认识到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你认识到蔡英文就是分裂中华民国宪法。就是分裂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分裂中国。所以在法律上你要有清楚认识。现在啊，中国现在有了实力了，有了打就发动反分裂国家这个法这个战争，有了战争的合法性了，有了和这个战争合法，这我就提到这个第一，啊，第十条，啊，第九条还没说呢，是统一。这个第九条实际上的啊。只要台湾宣布台独，只要台
宣布台独，那么战斗启动反分裂国家法就具有合法性。啊，这叫合法战争的合法性。第十条，蔡英文五二零正式就读，宣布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啊，主权问题不容谈判。